Hello，各位好。到了秋冬季节，常常会有一些感冒啦，尤其是小朋友感冒、流鼻涕，然后咳嗽。最难好的应该是咳嗽。那台妈现在教大家一个在欧洲最流行的方法，最天然的止咳，叫做低抹，也就是百里香。这个是台妈自己种的百里香，这在欧洲是代代祖传的咳嗽秘方，也是有经过科学研究的。这是台妈自己种的百里香，那我们用一些水，然后放进一些百里香，将水煮滚之后，小火滚个5分钟，然后把这个百里香的水倒进去小孩要喝的这一杯，叫做百里香水。那因为台妈还有加一个东西，就是意大利的有机小菊花，也就是洋甘菊茶，这小朋友也可以喝的有机洋甘菊茶。然后泡一杯有机洋甘菊茶，然后再加上台妈煮好的这个低抹，也就是百里香的水加进去。台妈刚才已经加好了，加进去之后呢，等它稍微凉了，大概40度左右，我们再放上这个意大利非常好的蜂蜜，叫做 Castagna 的蜂蜜。然后这个蜂蜜呢，我们把它先用在杯子里，用大概冷水也可以了，不要超过40度，因为会破坏蜂蜜里面的营养成分。然后搅一搅之后放进去这个百里香洋甘菊茶里面给小朋友喝，是一个很好的治咳嗽，然后镇定、安眠，让小朋友放松，然后止咳化痰的好配方。或者是呢，你也可以用这个低抹的水，也就是这个百里香的水倒进去这个小朋友的那个保温瓶，然后这里用冷水将这个蜂蜜融化之后再倒进来，那就会有温温甜甜的百里香蜂蜜茶。这样治疗咳嗽真的是非常好的配方，提供给各位参考。我的小朋友就是这样子喝的，他从来没有吃咳嗽药，顶多就是喝那个百里香蜂蜜水，或者是小洋甘菊茶百里香蜂蜜水，就是这样。因为这是最天然、最有效的方法。百里香的味道真的非常好，因为它叫百里香，就是你在100里之后还是可以闻到它的香味，不是7里香哦。7里香是在7里之后才可以闻到香味，百里香是100里之后，所以它是很有效的治咳嗽配方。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有任何问题请留言。喜欢台妈的分享，请按赞、加留言、加分享，谢谢各位。